日前，奥斯卡影帝科林·费斯陪伴妻子科林·利维亚亮相水城威尼斯。一个是风度翩翩的英国绅士，一个是高贵优雅的意大利名媛。这对金童玉女往那儿一站，几乎都让人忘了拍照。I love it. Wow. 科林·利维亚在丈夫的支持下，一直致力于明星的环保事业，就连珠宝首饰也被贯彻了生态的认证的时尚理念。越来越多的明星主动要求穿戴环保饰品走红毯。To show the way for a new ethical fashion.